冤枉我了，我对你是真心的呀，段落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你原谅我。就你也配跟我说真心？你怎么对我？你忘得了我忘了？我这辈子不想再见到你。我求求你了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再给我最后一次，我发誓了，我再不会做不懂事了，我好痛。想要最后一次机会，我给你。小子，不会再犯了，等我，等我。雨晴、小茹，都出来。林芳芳要向我赔罪，希望我原谅她，给她最后一次机会。林芳芳，你听好，你冒犯的不是我安德龙一个人，而是我们安家全家。现在就是母亲，我让你向我、向月清、向我的二姨太小茹。德龙，对不起，月清姐，对不起，小茹，完了，你还要我怎么样？跪下。你是一点诚意都没有啊！让我怎么原谅你？啊，你可以走了。德龙，算了，都是自家姐妹，芳芳也是一时。闭嘴！林芳芳，你跪还是跪？要跪，快跪！不跪，滚蛋！别怪我安德龙没给过你机会。德龙，别生气了，为了那种人不值得。对，这种人生气不值得啊！哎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只有郭月清知道，林芳芳这一走，对于安家来说，不知道是福还是祸。
放心，到时候一定请你喝喜酒啊！一定请，一定请！这这怎么不请我呀？林芳芳小姐，您又说笑了吧？你，我是一定要请的啊！大家都请，就就好，好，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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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心脑袋！好酒啊，师傅。没想到他先把自己给嫁了，这不是还没嫁吗？不到最后一天，谁也说不好。说的也是，一开始啊，我们以为你会嫁给贺公子，后来我们都以为你会跟定安公子。好了，别说扫兴了。最近一直在找你，我有事情要跟你说。芳芳，我跟安德龙的那件事儿，你听说了吧？知道了。我父亲醒来以后，知道我执意要跟安德龙硬拼，差点没杀了我。你确实太冲动了，你这又是何必呢？别人不懂我，难道你也不懂吗？你就为了争那一口气，你赔上去那么多的家产，值得吗？我是为了争一口气，但我更是为了你啊。我已经不是小孩子了，我知道，一个女人在你们男人的心中到底有几斤几两，所以你的这些话还是留着哄别人吧。芳芳，难道我在你心里是和安德龙一样的男人吗？我不知道，而且现在已经不再重要了。重要？对我来说非常重要。我和别的男人不一样，我是真心喜欢你的。我和那些其他在你身边打转的公子哥也不一样，我是认真想娶你的。自然，你现在才说这些，已经晚了。不晚，一点都不晚。你今天这么对林芳芳，不会后悔吧？嗯。她可是你喜欢过的女人啊。嗯，喜欢过呀。我现在不喜欢。妈，你以后不会也这么对我吧？说你们这些女人，你怎么能跟她比呢？你是我明媒正娶的二姨太，我儿子的妈妈。哼！那她现在没了你的关照，可是会去找别的男人呢？到时候你肯定吃醋了。我外面女人多了，我吃得过来醋，还找谁找谁去吧。
反正是我安东龙穿过的鞋。哦。哎呀，儿子，大儿子，哈哈子然，我现在心里很乱。为什么？你对我到底是不是真心的？我说过，我是要娶你的。出事了！出事了！出人命了！喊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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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宋全子，你们怎么？
子然，你怎么这么早就醒了？我在想，如果是安德龙坐在这儿，他会是什么样的反应？你说什么？我说，如果是安德龙坐在这儿，他会是什么样的反应？你怎么了？没怎么，我要回家了。子然，这是给你的。你什么意思？我没什么意思呀。昨天晚上你不就陪我睡了一觉吗？这些钱是你应该拿的。子然，你混蛋！你不就是喜欢钱吗？你不就是喜欢安德龙这样的混蛋吗？你不就是喜欢这样的混蛋把你当妓女吗？我现在也是这样的混蛋，我也把你当妓女，喜欢吗？喜欢吗？子然。别叫我的名字，你不配，你就是一个妓女。这些男人让林芳芳彻底绝望了。孙瘸子和林裁缝打起来了，真的？就为了那个刘翠云，结果失手把刘翠云给打伤了。他们打起来了？那个孙瘸子已经躲起来了。那个孙瘸子和那个刘翠云两个人有一腿，打起来估计就是这事儿。我爸呢？我现在去都来得及。你怎么了？你看不见啊？我摔了。在哪摔的？在外面。外面？在孙瘸子家摔的吧？干什么的？啊！贱货！你说我什么？我说你是贱。贱货，听不懂吗？妈妈，我是你妈妈，你竟然骂我是贱货呀？难道不是贱货吗？我爸爸对你那么好，你还去问孙瘸子说你是不是贱货？你明明知道我和孙小茹势不两立，你还和他爹睡觉，你是不是贱货？你明明知道孙瘸子他是一个多么的无赖的人，你还和他睡觉，你是不是贱货？我告诉你，外面现在全是人，他们全都知道你和孙瘸子有一腿了，你在这儿你还活得下去吗？贱货，你就是不行。阿宝，我是你妈妈，你怎么能这么说我妈妈？芳芳啊，我是你妈妈。芳芳，其他人说妈妈，妈妈无所谓的，你不能说妈妈的啊！乖，嫩嫩，嫩嫩，不是我妈，我没有这样的妈，我没有这样的贱货。你滚出去！你现在滚，现在就滚出我们家，永远
为你花了多少心血啊！奶奶，奶奶。妈妈彻底疯了，林芳芳只能泡在舞厅里，整夜整夜用酒精麻醉自己。她不忍看到疯癫的妈妈，我女儿是不好学，我也是不好学，也不忍看见心里憔悴的爸爸，更不愿去想这一切也许是她自己一手造成的。你少喝点，酒量越来越好。那还倒酒？三位美女干嘛呢？喝酒啊？喝酒也不叫酒。刘、哎、总，给我拿个杯子。酒有什么意思？走，咱跳舞去。哎，走走，芳芳，跳舞去了。走，去，跳舞去，跳舞去。啥呀？他忧郁了。哎你的腿怎么了？是安德龙派人打的，这些都是我自找的。你和小茹的事，他知道了？他认为我跟你是一伙的。什么？他认为我是你安排在他身边的奸细。这怎么可能？那你没有解释吗？我没有办法解释。你为了孙小茹，所以你让我来背这个黑锅是吗？对不起，芳芳，是你可以选择不回到安家，但是小茹她还要跟安德龙一起生活，她只有安德龙了，我不能害了她。我是被安德龙赶出来的，你知道吗？我输得有多惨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家现在一团糟，你知道吗？我妈妈都疯了，你知道吗？怎么会这样？这一切都是孙小茹造成的。如果不是他，我不会是现在的样子，我妈妈也不会疯，我爸爸也不会每天吃不下睡不着，这一切都是孙小茹造成的。还有你，你看看你现在的样子，人不人鬼不鬼的，这一切都是孙小茹造的孽，你难道不恨他吗？
不恨他。阿杜，你怎么这么傻呀？是因为当初我没有坚持娶她，是我自己没用。如果我坚持的话，也许小茹她就……阿杜，你难道真的以为是你走了之后，她才和安德龙勾搭上的？你说这话什么意思？她早就跟安德龙好上了，只是瞒着你也瞒着我，我们俩都是傻子，我们全都被她骗了。可能，你自己好好想想吧。他根本就没有真心对你，你一直就是他的垫脚石，他垫着你踩高枝。现在呢？现在你没用了，你就成了绊脚石。他根本就想跟你……你不要说了！你骗我！我骗你！现在瞎子都看得出来了。林芳芳，你骗我！如果小茹她不爱我的话，她为什么把她自己给了我？你想跟我联手一起对付小鱼？你想都别想！阿杜，你要是再相信孙小茹，你就是个傻瓜！难道我怀孕了？可他不只是孙小茹的孩子，他是我安德龙的孩子呀！让你把孩子给我生下来，你怎么对付他都成，我帮你，可以不可以？等你给我怀了儿子，再跟我说这种话。谁说我怀不了的？我看是你不行吧。林芳芳，你骗我！如果小茹她不爱我的话，她为什么把她自己给了我？现在你想跟我联手一起对付小茹，你想都别想！小茹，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怎么吐了呀？姐，我回去了啊，你早点休息。我也不跟你绕弯子了，你跟我说实话，你是不是已经跟小茹？他已经跟你说了。那你打算怎么办啊？怎么可能是阿杜的？他什么都不知道。我当时知道怀孕了，我都吓死了。后来安德龙他知道了，就马上跟我爹提亲，我爹一口就答应了，他们俩就商量着赶紧把事儿给办了，我是一句话也插不上呀。有了这个秘密在手，可谓劫后重生。林芳芳仿佛看到了翻身的希望。喂，谁呀？走，我们叫二姨太。你是谁呀？哦，那你等一下吧。二姨太，有个电话找你。找我的？谁呀？不知道，问他也不说，是个女的。女的？啊。
喂，林芳芳，是我。你找我有事儿吗？是啊，我还真有件事要找你。哟，你也会找我有事儿啊？说吧，有什么事儿求我呀？我有件非常重要的事儿要求你，不知道你方便出来见个面吗？你又耍什么花样？出来你就知道，我在咖啡馆等你，快点啊！这事儿十万火急，晚了可就来不及了。你在这儿等着。阿星，让我跟着你。我说了，在这儿等着。说吧，什么事儿？我知道了一个秘密，我怕我会说出来。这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咱俩是好姐妹嘛，我是告诉你，我心里会舒服些。如果你没有什么正经事儿的话，我先走了。我怀孕了。林芳芳，你可真有本事啊！德龙应该很久没有见你了吧？你没有男人也可以怀孕啊？我当然没有这个本事了。不过我仔细算了算，如果我怀孕了，这个孩子应该是贺子然的。你跟贺子然？这个不关你的事儿，你只要知道，孩子不是安德龙的。我对你肚子里的东西没有兴趣。那你对你自己肚子里的东西有兴趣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？我就想不明白了，我跟安德龙好了那么久都没怀上，怎么跟贺子然一次就怀上了呢？那说明你没有怀安家孩子的命。也许我是没有这个命，可是郭月清跟了安德龙十几年了，难道他也没这个命？安德龙以前玩过的女人也不少啊，难道他们全都没有这个命？好像这世上只有你一个人有这个命，你命怎么那么好啊？你想说什么？我想说阿杜。阿杜曾经不止一次向我承认，你跟他睡过觉。我没有。当然了，你现在一定不会承认的。芳芳，我说了我没有，你有病吧？有病的是安德龙，他根本就没有生育能力。你怀的孩子根本就是阿杜的。没有，我说了我没有。你别跟我说你没有。我把秘密告诉你了，我心里舒服极了。文丹，您不回去吗？别动！林芳芳，找你干什么呀？
都知道了。他难为你了？没有。没有？那他想干什么？他没想干什么。啊，你不说是吧？我问他去。德龙，林芳芳她来跟我道歉，她说想跟我和好。她说的？她说呀，我们从前是那么好的姐妹，但是现在却经历了那么多难过的事情，她觉得挺对不起我的。我觉得也是，你说我们曾经那么要好，现在却变成这样。德龙，要不我们就原谅他吧。他家经历了很多这样的事情，他一定是醒悟了，他心里也不好受。你千万别听他胡说八道，啊，不要相信他。你要记住，他跟肚子里的孩子有仇，千万别让他伤了我孩子，这是我的命根子。今后不许你见他，啊！家里鸡犬不宁，他们魂野鬼般游荡。孙小茹此刻却在高床软枕上安睡。林芳芳咽不下这口气。喂，喂，谁呀？喂，谁呀？神经病啊！
孙小茹，你睡得好吗？林芳芳，你这么晚打电话干什么？我跟阿杜在一块儿呢。你说我要不要把你的秘密都告诉他？啊，你不。孙小茹乱了方寸，她真怕林芳芳会鱼死网破。大半夜的，干什么去了？啊，我去上厕所了。出去开灯啊，肚子里有孩子，注意点。说吧，找我什么事儿？你要我为你做什么？你什么意思？你要挟我，无非是要我帮你。说吧，要我为你做什么？既然知道我在要挟你，就别那么趾高气昂了。我也不跟你拐弯抹角，你必须帮我重新回到安德龙身边。林芳芳，世界上有那么多的男人，你为什么非要抢我的男人啊？还你的男人，你丢不丢人呢？林芳芳，你觉得我会帮着你来欺骗我自己的丈夫吗？你可以不欺骗，但是你爹还有你肚子里的野种，他们全都得遭殃。林芳芳，你不要太过分了。孙小茹不懂事，你也不懂事啊！啊，他都几个月了，你还放他出去乱跑？最起码得派个人伺候着吧。德龙，你别生气了，是我考虑不周。我能不生气吗？没一个让我省心的。喂，什么？啊，我知道了。怎么了？孙小茹不舒服了，林芳芳把她送给医院。
谢谢姐姐，你今天晚上好好睡一觉，明天就没事了。姐姐，你明天还来陪我，好不好？这，德龙，今天多亏了姐姐，如果不是姐姐的话，我跟孩子恐怕就……德龙，你让姐姐留下来陪我好不好？经过了那么多事情，我才终于找回了芳芳这个好姐姐，你就让她陪陪我好不好？德龙，我知道你在想什么，可是如果今天不是有姐姐的话，我跟孩子恐怕就不能活着回来了。你让姐姐留下来陪陪我好不好？德龙。女人心海底针，安德龙想不清楚这两个女人在搞什么鬼。说吧，你到底又想搞什么鬼？我知道，我现在说什么你都不会信，所以我什么也不想说。什么也不想说？那你大半夜的不辞辛苦，把你一直想害死的孙小茹安安全全地送回我的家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如果我说我知道我自己错了，你会信吗？不信。如果我说我突然很怀念我和小茹之间的姐妹情，你信吗？如果我说我现在什么都不图，我就想大家好好的过日子，你会信吗？不信。那如果我说我一直都忘不了你，不是安先生，不是安老板，是你，安德龙，你会信吗？不信。好了，反正我也不指望你会相信。我先回去了，明天我会再来看小茹。太太，你说他们这是唱的哪出戏啊？你看得出来吗？哎，他们俩怎么会握手言和呢？之前他们打得这么厉害。宝妈，谢谢你，回去睡吧。太太，我很担心你。哈哈，艾先生，您名下的仓库和货船我们已经全部彻查清楚，证明您跟走私毫无瓜葛，从明天起，不，从今天就能全面解放。你看这近一个月来给您造成了不小的麻烦，还望艾先生千万海涵呐。刘队长是秉公办事，
我都理解。哎呀，安先生，您要是这样说，我刘某更是惭愧透顶了。这样，日后您有用得着刘某。日后，我今天就是来求刘队长一件事。请说。我来跟刘队长要个人。是谁？杨默。杨默。哦，杨默。既然安先生开口，我照办。照办。谢谢刘队长。安先生，要不是你自作主张接近贺子然，他也不会想到去查你的底，查清了你的底，他就有办法对付我了。你他妈这次差点玩死我，你知道吗？安先生，我当时也没想那么多，我就是想，哎，因为你是我的人，我才救你。你给我记住，哎，今后做事长点记性，没我的允许，什么也不许做。是，我记住了，我记住了，安先生，我真记住了。我，你要去哪里？我出去一下。你要去哪里？去安家，小茹说让我去陪陪她。别去了，在家陪陪你妈。我回来再陪吧，走了不说了。小天王，我奶奶总算回来了啦！等你到现在，吃晚饭了，哎，快坐下来，我肚子都饿死了，等你等的。哎，你知道吧？我今天烧了你最爱吃的红烧肉，你快看看，我用蹄膀烧的，快点，你看，快看看，你快打开看看呀！领了啦，别人家烧不出的吧？这味道，你一尝就知道了。对吧？就是平时的这种味道，你最喜欢吃。快点了，快来，快点，小贼翁，肚子都等了，饿死了。快！哎呦，冷掉了，拿在手上干嘛了？赶紧的呀！快！领啊，很好吃的啊、哦。就是啊，我还没吃了，我在等你一块吃的。哎，做啥了侬？哎，侬敢小气做啥了？你怎么有毛病啊？哎，就我烧的肉呀！真的是，小大夫啊，你真的是小气了一辈子，到现在还这么穷酸样子，吃个肉有啥了？还这么瞪着我，难怪你就是要受穷，老婆吃块肉都不给吃，还老婆自己烧的，穷酸的样子。是我烧的，两个多小时嘞，吃块肉都不给老婆吃的。老婆越来越疯，女儿在歧路上越走越远。此时的林采芳只能把眼泪咽进肚子里。芳，我只能做到这样了。至于安德龙娶不娶你，我是真的没有办法。你放心，只要我嫁进安家，你的秘密我会帮你保守。你怎么可以这样啊？你们在这儿干嘛呢？
没什么，小茹心情不太好。怎么了？你知道的，孕妇嘛，情绪都不太稳定的。你要是有时间，以后多陪陪她。哼，怀孕又不是一天两天了，哪那么娇气？你不是说想来陪她吗？那你就替我多陪陪她。月经姐，喝茶。其实我早都希望能看到这一幕了，我们姐妹几个在一起喝茶聊天，不分你我。以前是我不懂事，给姐姐妹妹添麻烦了，我给两位赔个不是，尤其是你，月清姐，以前的事还请你多包涵。是啊是啊，我和芳芳都说好了，以后啊，我们都听姐姐您的，我们三个要做一辈子的好姐妹。安老板，嗯，您来也不打个招呼，我好给您安排啊。我到我自己的地方还需要打招呼吗？啊，贺公子包场了，他正在你的雅座坐着呢。哦，各位兄弟，从今以后我们贺家的生意一定多关照大家，咱们共同发财，见者有份，干好。好好好，来来来，谢谢贺公子，谢谢贺公子，谢谢贺公子。哎呀，贺公子好大方，见者有份。哎呦呦，安先生，哎，老板，谢谢贺公子大方来包我的场。好，谢谢谢谢，来来来。刚才聊什么呢？这么开心？哎，我们只不过是说一些风流韵事。人不风流枉少年啊，我还真有兴趣听。但我怕说了，安兄会不高兴。哎，你要不说，你怎么知道我不高兴？其实也没什么，只不过前段时间，我跟那个叫林芳芳的女人，发生了一夜良宵。哦。那感觉真是很不错呀。那感觉一定是不错，别忘了是谁调教啊。哎呦，我已经很长时间没见到这个女人了。哎，你如果再见着她，一定替我，千万不要再来缠我，我现在是一眼都不想看见她。哎，各位，你们如果见着他，也替我转告啊！今天包场，算我的啊！喝好玩好啊！装的还挺像那么回事儿啊，但不过林芳芳这个女人，绝对是的玩一下。喝酒啊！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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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愧是贺龙子，来来来。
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怕你晚上喝多了，泡了杯热茶，给你解解酒。我走了。我真是想不明白，你到底想要什么？你想不明白就想不明白吧，你过好你的日子，我过我自己的。那你为什么还要这样？因为你是我唯一爱过的男人。那贺子仁是怎么回事？你吃醋了？笑话，确实挺可笑的。没错，我后来是和他有一点交道，可是你不能怪我，那时候是你先不要我，我很绝望，我需要有一个人来帮帮我。那你接着让贺子然帮你啊。他让我恶心。我实话跟你说吧，自从和你好了之后，别的男人我再也接受不了。既然你已经达到目的了，以后就没有必要再让我帮着你了。那怎么行啊？德龙说了，让我好好的照顾你呢。现在周围没什么人，何必这么假惺惺的？不觉得恶心吗？你觉得恶心吗？那也麻烦你稍微忍一忍。你是想被人看出来吗？配合一下。走。
下官啊？谁呀、啊？哎，我不是，是我，是我呀！我就是下官的。我不是，哎，我不是，哎，你认识我吗？下官的，哎，是我，哎，是我呀！是我呀！我叫孙瘸子，我是邻居。哦，秋姐。哎，秋姐，我认得了。我说。芳芳为什么到安家去找小茹？他们干什么？哥自己没晓得。哎，为什么要告我说？说。哥自己没讲不能听哦。好，好，跟我说。芳芳的事情只有我晓得。我晓得我是妈妈呀。哦，说，芳芳，事情我晓得了呀。弄死你们家！站住！不能让他们家的孩子！你站住！沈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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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沈云。爸爸，妈妈，爸爸，妈妈，爸，爸，怎么了？爸，妈，怎么了？妈丢了。妈丢了？怎么会丢呢？那快出去找啊！到处都找过，没找到。有人说你妈跳河死了。
伤害，也伤害。你是个不夜城，花灯心，车声响，歌舞升平。只见他笑脸迎，谁知他内心不满。夜深不都为了一时。哦，来了。我妈妈，她走了。去哪儿了？我妈妈她去世。你怎么早不告诉我呀？我早告诉你有用吗？你能让他不走吗？别太难过啊！我能替你做些什么？我想结婚，我想让我爸爸安心。这你妈刚走就提结婚，你说我不在乎？这事必须得在乎，这是大事儿。百善孝为先，还是过完你妈的头七再说啊！我马上让人住，一定让你妈走得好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啊，都有我呢啊！安德龙在敷衍他，林芳芳看得很清楚。你该死！不说话，不说话！你别往我身上泼脏水啊！江小茹，你给我听好，帮我马上嫁进安家，否则我让你和你肚子里的孩子全都给我妈妈陪葬！听听。儿子动了？没有啊。怎么没有啊？他仔细听听。哎哎哎，他动动动！哎，儿子，儿子，儿子，动啊！我吓着他了吧？怎么会？我有个想法。什么想法？让芳芳住进我们家吧。行啊。真的？嗯。那要不你把她娶了得了，这样我们就可以两个好姐妹一直在一起了。喂，这事儿啊不用你管啊。你把他娶了吧，德龙。你先别听了，把他娶了吧。你把他娶回家来，这样我就天天跟他在一起了，好不好嘛？德龙，你就答应吧，把他娶了吧。我是真看不懂你们这些女人。啊，德龙。德龙，我再说一遍，这事儿不用你管，啊，早点睡。
哎呦，怎么了？今天晚上到我这儿睡啊？哎呀，还是你这儿清静啊。小茹怎么了？他劝我把林芳芳给娶了。真的？那你怎么想？我能怎么想？整个上海滩都知道林芳芳跟贺子然睡过了，我能娶她吗？你和芳芳这关系，娶了她有什么两样？当然不一样了。做我安德龙的老婆一定要干干净净清清白白，像他这样我情妇得了进什么门？那芳芳愿意吗？不愿意滚蛋，因为我稀罕他。好了好了，大晚上别动肝火了，睡吧睡吧。你先睡。